吓到我了，整台车子撞成这样子。隧道内好几名受伤乘客全坐在路面，表情痛苦，一脸惊吓。这个阿姨受伤很严重。救护车抵达现场，准备好担架，将伤者一一送医。很严重哎，超严重的。第一次搭车要回埔里，然后发生这种事情。现场一片狼藉。下午3:56，一辆台中往埔里的全航客运，行经国道6号东向17公里，却在国姓1号隧道内追撞一辆吉普车，客运车头严重毁损，吉普车车尾和车顶全被撞烂。就感觉是怎么？我还想说，孔康怎么会有那么大石的砰？然后觉得那个玻璃怎么碎了？一直往后喷啊！我以为是撞到什么，这就是这玻璃。就叫碎掉了啊，这坏掉的是什么？我这边有放那个，没有放三角锥。但好端端的怎么会突然追撞？客运司机回想起当时开进隧道，看见吉普车疑似抛锚停在外线，乘客也下车挥手，但来不及刹车撞上，两车加起来共16人送医，所幸都是轻伤。然后驾驶人有下来挥手，对，他在那边有那个。然后你刹车不及就撞上他了。对啊，车不住就那个了。我不晓得他的车是怎样的。由于隧道内只有2线车道，一度造成车流回堵超过1公里。究竟是吉普车抛锚酿祸，还是其他原因，得由警方厘清。隧道惊险车祸，两车驾驶和乘客全都吓坏了。记者曾伟翔、杨生、王柏英，南投采访报道。今天晚上睡不好觉呢？跟阿比一样呢？浅眠的人呢？是不是一点点声音就让你睡不好呢？现在阿比要推荐你这个。用喝的就能舒压的饮品梦梦水，睡前30分钟喝一包就可以让你轻松无负担。现在赶快上快点购，还有优惠抢好康哦！